我给全小区免费当了3年的维修工，没收过1分钱。结果就因为我不肯大半夜去给业主免费装他网购的马桶，他转头把我举报了监管局。我没吵没闹，老老实实交了罚款。当晚就在店门口竖起一块大黑板，即日起绝不提供任何上门维修服务。结果从第2天开始，整个小区瘫痪了。强子，今天真是太谢谢你了，要不是你来，我这老胳膊老腿的，真不知道怎么换这个西天灯。给这20块钱，你拿着买包烟。王奶奶，您快收起来，就换个灯泡，顺手的事儿，又没用什么材料。您早点休息，下次家里有什么东西坏了，直接喊我一声就行。哎呦，强子，你这孩子心眼也太实了，整个小区谁不知道你是个活雷锋啊？李强，还没关门吧？给我拿2卷生料袋。张哥来了，一共2块钱。钱付了。行了，你提上工具，跟我上楼一趟。上楼？张哥，这么晚了，您家里哪里漏水了吗？不是漏水，我在网上抢了个打折的智能马桶，今天刚送到，客服说上门安装要额外收300块钱。我想着咱小区不就有你现成的人吗？你带上扳手和电钻上去帮我接一下管链，顺便把那个旧马桶拆了扔下去。张哥，装智能马桶要改水电线路，还得排污管对位，这都是专业水电工干的活。而且现在都晚上9点半了，用电钻打孔会吵着邻居休息的。你少给我找借口，什么专业不专业的？你不就是干这个的吗？怎么看我没给你那300块钱，不想动弹是吧？张哥，真不是钱的事儿。第一，我这是零售5金店，不是专业的装修队。第二，这大半夜的确实没法施工。你要是着急，明天白天你在网上找个专业的师傅。找什么专业师傅？我在这儿买了你的生料袋，你作为商家，难道不该提供售后服务吗？就2根管子的事儿，顺手帮我装一下怎么了？一个开破5金店的，在这闲着也是闲着，让你干点活是给你脸。张哥，我再说一遍，2块钱的生料袋我给不了你300块钱的安装服务。你要是觉得我的生料袋贵了，我现在给你退款，慢走不送。好你个李强，平时装出一副热心肠的样子给谁看？我看你就是个唯利是图的黑心商贩，让我花300块钱当冤大头，门都没有。明码标价，按规矩办事。您愿意去哪儿装去哪儿装，别堵着我关门。行，你有种！你一个卖破烂的还白起谱了，你不给我装是吧？你给我等着，老子让你这破店明天就开不下去。你是老板李强吗？我是，请问有什么事儿？我们接到10名多次举报，说你这里存在无证违规接单，并且超范围经营上门维修业务。根据我们的初步核查，你的营业执照上只有5金零配件零收，确实没有维修服务这一项。现在请你配合我们进行调查。同志，我配合。李老板，情况就是这么个情况。虽然你平时可能确实是在帮街坊邻居的忙，收费也很低，甚至免费，但一码归一码。只要你动了工具上了门，这就属于超范围经营。更何况像接电线这种活是严格要求特种作业操作证的。同志，我全认，该怎么罚我绝无二话。鉴于你没有造成任何安全事故，也没有重大的违法所得，我们依法对你处以2000元的行政罚款。同时，你必须签署这份承诺书，在取得相关资质之前，立即停止一切上门维修、安装等服务。听明白了吗？明白。哎呦喂，大家快来看看啊！咱们锦绣小区的活雷锋怎么大清早的被查了呀？李强啊，李强，我昨晚怎么跟你说的来着？让你去给我装个马桶，你不去，非要跟我扯什么规矩专业的。现在好了吧？2000块钱罚款交的舒坦不？张哥，原来那个热心群众就是你啊！是我怎么了？我这是维护市场秩序。你一个连维修证都没有的人，天天在小区里瞎倒腾，万一哪天把谁家的电接短路了，引起火灾，算谁的？我举报你是替全小区的业主消除安全隐患。建国啊，强子平时挺好的，昨天还帮我修了水龙头呢，你怎么能举报人家呢？就是啊，强子收钱那么少，多方便呀！王婶儿、李大妈，你们别被他骗了，他这就是用小恩小惠蒙蔽你们，他连个资质都没有，这就叫黑作坊。我跟你们说，昨晚我让他提供一下售后服务，帮我装个东西，他直接管我要300块钱，我不给他就把我轰出来了。这种黑心商贩不举报他留着过年啊！行了，张哥，你说完了吗？你想干什么？我警告你，现在可是法治社会，你敢动一下试试？哟，脾气还唬谁了？你不修，有的是人修。
我看你这破店光靠个卖那几毛钱的螺丝钉，能撑到哪天关门？强哥，强哥，救命啊！我家卫生间的下水道彻底堵了，污水都反涌到客厅了，臭气熏天的。你快拿上机器去帮我通一下吧，我还要赶着去公司开会呢。小刘，真对不住，不是哥不帮你，哥现在被查了，营业执照上没这项业务。从今天起，我不接任何上门维修的活了。别啊，强哥，规矩是死的，人是活的呀。你偷偷去帮我弄一下，我不告诉别人就行了。我给你加钱，50行不行？100。这不是钱的问题。刚才执法队刚走，我签了保证书的。我要是再违规操作，下次就不是罚2000的事儿了，店都得给我封了。你还是赶紧在手机上搜个专业的家政疏通服务吧。网上那些叫一次上门费就要100，随便通一下都要300-400。我一个月工资才多少啊？小姑娘，别求他了，人家现在金贵着呢，2000块钱罚款交的心疼了，搁这儿跟咱们业主赌气呢。你赶紧去外面叫人吧。装，接着装，我看你能憋几天。王大妈、李大哥，你们给评评理，我今天真是要崩溃了。我家卫生间下水道反水，强哥不接单，我只能照着楼梯里贴的小报告打了个电话。你们猜怎么着？那师傅一进门，啥也没干，先收50块钱上门费，然后往管道里倒了半瓶不知道什么牌子的溶解液，要了我200，最后拿机器随便捅了10几分钟，又加了150，就这么一小会儿功夫，400块钱没了，我半个月的伙食费啊！小刘，你这还算好的。下午我家厨房跳闸，人家一看说换个空气开关，上门费200，开关配件另算80。这一个破塑料壳子，以前店里就卖15块钱，帮我接上连手工费都不要。这外面的物价简直是抢钱啊！到底是哪个丧尽天良的去举报啊？平时多照顾咱们街坊，1分钱闲钱不挣。现在好了，人家挂了牌子，彻底不干了。咱们这老旧小区3天2头出毛病，这以后的日子可怎么过？我说各位邻居，至于吗？没钱就别住楼房啊！几百块钱的维交费都掏不起，还在这怨天尤人。人家正规师傅收钱是凭手艺，你们要是嫌贵，自己修去啊，活该被坑。张建国，你站着说话不腰疼？你家要是出点什么毛病，我看你舍得花这几百块钱？开玩笑，我家好着呢。再说了，我自己当那种冤大头吗？一帮穷鬼。就接2根水管的事儿，那个姓李的还非得要我300块钱上门费，真当我是傻子？老子今天就自己装，省下这300块钱，明天去吃顿海鲜大排档，不香吗？哎呦我的妈呀！漏水了，漏水了，怎么堵不住啊？完了！队长，总闸在哪儿啊？张建国，你给我出来！开门！你在家干什么呢？张建国，你疯了吧？我家刚换新装修的房子，现在天花板上跟下大雨一样往下漏水，我那刚搬进来真皮沙发全泡瘫了，你赶紧给我把水关了！赵哥，我真不是故意的，我不小心把管子拧爆了，我找不到总闸在哪儿啊！你是个废人吗？连总闸在哪儿都不知道，你瞎碰什么水管？张建国，我把话撂这儿，我家装修和家具的损失，哪怕1分钱，你也必须全额赔偿。明天我就找评估公司来定损，少1分，我立刻去法院起诉你。还有，你赶紧给我找人来把这破管子修好。你断了总闸，整个单元10几户人家今晚连水都没得吃。老赵狠狠摔门而去，张建国吓得赶紧掏出手机，想要在同城软件上找维修工。可现在已经是晚上10点了，那些原本标价200的服务，现在的夜间加急抢修费直接飙升到了600起步，而且最快也得2小时后才能到。看着高昂的无底洞报价和遥遥无期的等待时间，张建国猛地想起了楼下的李强。李晴平时10分钟就能搞定这种事儿，顶多收个几10块钱材料费。张建国顾不上换下湿透的衣服，疯了一样往楼下跑去。李强，强子，你在里边对不对？开门啊！救命啊，哥们儿！
张哥，这么晚了，又来买生料袋？强子，我错了，我真错了，我家水管被我弄爆了，把楼下赵哥家的新装修都给淹了，整个单元都没水了。你快带上工具跟我上去一趟吧，帮我把管子接上，算我求你了。张哥，您看清楚了，白天执法队刚走，我是签了字画了押的。即日起，本店绝不提供任何上门维修服务。我是一个遵纪守法的商户，无证违规操作可是要受处罚的。强子，昨天是我混蛋，是我狗咬吕洞宾，你别跟我一般见识。我给你钱，我按市场价给，不，我给你800块钱，你快跟我上去吧。赵哥明天要告我了，我要赔好几万啊！张哥，这不是钱的问题，这是原则问题。你实名举报我的时候，说我是黑心作坊，说我存在安全隐患。现在出了事儿，你又让我去违规操作，这不合规矩啊！回头要是这水管再漏水，你是不是还要去监管局再举报我一次乱收费？您白天不是说了吗？正规师傅收钱是凭手艺，您去外面找有资质的抢修队吧。我就是一个卖破烂零配件的，干不了您砸墙接管子的大工程。慢走，不送。说完，李强毫不犹豫地按下了卷帘门的遥控器，铁门在张建国的面前无情地缓缓降下。张建国呆呆地站在原地，想到自己即将面临的几万元巨额赔偿，双腿一软，直接瘫坐在了冰冷的石板地上。张建国，你别告诉我李强不肯上来，这都几点了？我家地上现在还泡着水呢，明天一早大家还要不要洗漱做饭了？李强他嫌大半夜麻烦，死活不肯结单。赵哥，各位邻居，你们别急，我已经在同城软件上加急叫了师傅，人家说马上就到，赶紧的。自己不懂装懂，瞎折腾什么马桶，害得整栋楼跟着你倒霉。我那小孙子刚满月，半夜要冲奶粉洗尿素，连滴水都没有，造的什么孽？谁家报的加急水管抢修？这儿，师傅在这儿。哟，这脚阀是自己拿活动摆手生生别断的吧？你们这老小区镀金管早朽透了，专业工人都得小心翼翼的拿管钳套着退，你倒好，直接暴力给拧断在墙里头了，真行。师傅，您别管怎么断的了，您看这接上得多久，赶紧弄吧，楼里都等着开总闸呢。弄倒是能弄，但丑话说在前头，管子断在墙里面了，想接新管必须得把这块墙砖砸了，挖出里面的主管道，重新用热容机接一段 PPR 管出来，这是个大工程。行，您砸完接上就行。先别急着点头，咱们先把账算清楚。现在是凌晨，属于夜间特级抢修，砸墙找漏点，热容监管，最后再给你用水泥糊上。夜间人工费800块，材料费150，总共950，扫码还是现金？多少？950？就换个破管子，你要我950？你这跟抢钱有什么区别？老板，这可是半夜12点半，我从热被窝里爬出来，大老远开着面包车过来给你干砸墙的脏活累活。平台定价明码标价，夜间加急就是翻倍的，你嫌贵？就这么指甲盖大点的地方，楼下五金店李强平时帮我们弄，顶多收个30块钱材料费，连手工费都不要。你这材料加人工要950，真当我不懂行情是冤大头啊！李强？哪个李强？既然你认识只要30块钱的活菩萨，那你大半夜消遣我干什么？你去找你的李强修去啊！哎，你别走啊！你这人怎么做生意的？价格太高还不许人还价了啊？他这么多都是怎么做的？一口价200块，你给我干了，行不行？200？你打发叫花子呢？我不跟你扯淡，平台规矩，我不强买强卖，你爱修不修，但不修的话，把100块钱上门跑腿费给我结了，我现在就走人。我不修还得给你100块？你做梦呢！你碰都没碰一下我的管子，凭什么要钱？信不信我投诉你？怎么回事？还不赶紧修？吵什么呢？这位大哥，不是我不修，是这家老板嫌贵。夜间急修砸墙监管要950，他非说楼下只要30，让我200块钱干不了，我不伺候了。要个100块上门跑腿费，他还要投诉我。
得，这跑腿费我也不要了，你们整栋楼今晚就干耗着吧。师傅留步，师傅您别走。张建国，你脑子里装的是浆糊吗？那是你活该自己瞎搞弄坏的。你为了省那几百块钱，打算让全楼人陪你熬通药是不是？张建国，今天你要是不把这水管修好，明天一早大家没水做饭里面，我让你在这小区里待不下去。你赶紧给师傅掏钱。就是你自己造的孽，凭什么让大家给你受罪？赶紧掏钱，修不好谁也别睡觉。我付。绿泡泡收款950元。各位让让，砸墙动静大，当心崩着眼睛。这950块，结结实实的打在了他这回爱占便宜的老脸上。可张建国不知道的是，这仅仅只是个开始。明天天一亮，楼下老赵那好几万的装修索赔单，才是真正能压垮他的五指山。水工上门费加材料要了我400块，以前李强在这儿20块钱连工带料全包了。就是啊，昨晚舞动，因为张建国那个惹祸清停水，我背着出去把矿泉水冲南门。你们物业的维系工呢？各位业主，各位街坊，真不是咱们物业不作为，咱们小区的驻场师傅老王回老家动手术了，得休假2个月。以前大家有点小毛病，不都是习惯去南门找李强吗？你还好意思提李强？强哥被张建国实名举报了，人家现在店门口立着个大黑板，白纸黑字写着绝不上门。这事儿起因在咱们小区，你们物业就不出面管管，以后大家日子还过不过了？吵什么呢？大老远就听见你们在这儿喊。王主任，情况是这样的。行了，情况我都了解了。李强同志这2年确实做了不少便民好事，有目共睹。就因为各个人的自私自利，让全小区跟着受罪，这绝不行。周经理，李强是个实诚人，但规矩就是规矩，人家没有特种作业证和经营许可，确实不能违规操作。但这事儿不能就这么僵着，咱们社区不能让好心人寒了心。你现在跟我走一趟。咱们去南门找李强谈谈。强子，忙着呢。王主任、周经理，您2位怎么有空过来了？快请坐。强子，咱们明人不说暗话，你那块黑板我都看见了，你受了委屈，大家心里都有数。昨晚张建国自己瞎折腾水管，不仅赔了外头师傅950的急修费，今天一早老赵正带着评估公司在他家定准呢，听说没个5、6万下不来，他也算是自作自受了。王主任，他赔多少钱那是他的事儿，但我挂那块牌子真不是单纯为了跟他赌气。昨天执法队查的严，我营业执照没这范围，也没考电工证，这是事实。我要是再顶风做饭，我这小店就真保不住了，我还得吃饭呢。强子，我们今天来就是解决这个问题的。我和王主任商量过了，咱们小区3000多户，根本离不开你。你看这样行不行？我们物业公司正式聘请你，作为咱们小区的社区便民维修总包。总包？对，物业每个月给你开3000块钱的基础补贴。小区公共区域的报销单子你顺手接一下，业主家里的单子你正常去，谁也管不着你。资质和营业执照的事儿你不用担心，居委会出面，联合街道办，作为咱们社区的重点惠民便民项目，给你走绿色通道。最多1个星期，你的维修类特种作业证和营业执照的范围增项就能全部批下来，保证你以后接单绝对合法合规，挺直腰板赚钱。王主任、周经理，感谢组织上的信任和支持。既然话都说到这份上了，这活我接。不过，借着这次重新开张的机会，我得立几条新规矩，希望居委会和物业能支持。你说，只要合理合法，居委会绝对站在你这边。第一，既然是正规经营，以后无论是谁，哪怕是换个灯泡、通个马桶，我也必须收上门费和手工费。我查过市价，外面的上门费最低50起步。我看在街坊邻居的面子上，打个对折，统一收25，材料费另算，明码标价，一视同仁。我不做冤大头了，太合理了。25块钱的上门费，业主们绝对抢着要你修，这比外头便宜太多了。第二，针对咱们小区里登记在册的孤寡老人、残障人士等困难群体，
只要居委会有确切的名单，我上门维修不仅免上门费，连几十块钱以内的零件成本费我也全免。这笔钱算我李强回馈社区的。强子，好样的！咱们社区就需要你这样有原则又有底线的好青年。就冲你这句话，我今天下午亲自去街道办跑你的手续。强子，那咱们就这么说定了。下午我就把这好消息发到业主大群里，大家保证高兴坏了。赵哥，定损定完了吗？自己看，我家的实木地板全泡废了，必须全砸了，重新做防水重铺。真皮沙发底部全没了，加上定制衣柜下半部分的变形损伤，定损公司给的最终报价是58600元整。多少？58600，这还是我没算我这几天住酒店的误工费。张建国，你听好了，给你3天时间准备钱，3天后要是钱不到账，咱们法院见。到时候你可别怪我不讲邻居情面。为了省下300块钱的安装费，我不仅搭进去了1000块钱的维修费，更是背上了将近6万块钱的巨额债务。如果时光能倒流，我绝对不会再去贪那个天大的小便宜。为了凑齐赔给楼下老赵的那58600块钱，张建国不仅取光了存折里的钱，还拉下老脸跟几个亲戚借了一圈。当他在银行柜台看着那笔巨款转入老赵的账户，张建国整个人彻底虚脱了。钱赔完了，但他自己家里却还是一片狼藉。因为没钱再请装修队，张建国只能自己把泡坏的木地板一块块撬起来扔掉。而卫生间里那个惹出天大祸端的杂牌智能马桶，依然孤零零地躺在纸箱里。傍晚时分，张建国手里提着2条好烟，硬着头皮走出了家门，朝着南门李强的五金店走去。张建国站在门外徘徊了好半天，深吸了一口气，这才迈步走进去。强子，李站长，忙着呢。张哥，你这称呼不用改，叫我强子就行。这2条烟你拿回去，店里有规定，不收街坊的礼。强子，哥今天是特意来给你赔不是的。以前是我不是东西，是我贪小便宜没够，还狗咬吕洞宾去监管局举报你。这1个星期，哥算是彻底被现实扇醒了。我赔了老赵快6万块钱，这几天晚上天天睡不着觉。我这人自私了一辈子，总觉得别人帮我是理所应当，总觉得你们干体力活的就该低人一等。我错了，我真的大错特错了。张哥，坐吧。谢谢，强子，太谢谢你了。张哥，其实那天我挂出那块黑板，一方面是因为监管局确实查了我，另一方面也是想给自己立个规矩。咱们都是普通老百姓，谁赚点钱都不容易。我以前不收大家钱，是觉得邻里之间互相搭把手，但时间长了，就像你说的，大家觉得我是个闲着也是闲着的免费劳力，我的手艺和时间变得一文不值。强子，是我嘴碎，是我不懂尊重人。事情过去了就不提了，你赔了老赵的装修款，也算是为你自己的失误买了单。这事儿在咱们这儿就算翻篇了，大家低头不见抬头见，没必要结一辈子的仇。说吧，今天来找我是不是家里那个马桶还没装上？强子，你还愿意帮我修？小孙前几天说我已经进了店里的黑名单了。黑名单是为了防那些胡搅蛮缠、恶意挑刺的人。你既然认识到了错误，也愿意按规矩办事儿，那咱们就是正常的顾客和商话的关系。你看看这上面的价格，能接受吗？强子，这太便宜了，我给你200，不，我给你300，只要你能帮我装好。打住，张哥，我说了，咱们现在是正规的服务站，规矩既然立下了，就得遵守。说80就是80，多1分我也不要。小孙，拿单子给张先生登记。好嘞，这就改好了。走吧，拿上工具，我亲自去你家跑一趟。张哥，昨天那个外面的师傅手艺有点糙啊，这热熔管的接口没对直，时间长了水压一大，肯定还要渗水。那怎么办？我可是花了大钱让他接的。没事儿，我顺手帮你重新熔一下，加固一圈。
通电试一下。强子，真是神了！你这手艺，外面那些收好几百的师傅，连给你提鞋都不配。强子，赶紧喝口水歇歇。水管加固和抹水泥算我顺手帮忙的，不收费。马桶安装费80，刚才用了一个新的纯铜角阀，算20。张哥，一共100块。微信收款100元整。听着这清脆的提示音，张建国心里没有一丝心疼，反而觉得无比的踏实和安心。强子，以后家里不管有什么活，哪怕是换个灯泡，我都找你，该怎么收钱就怎么收，绝不还价。行，张哥，有事在群里喊一声就行。家里弄成这样，也别太上火了，慢慢收拾，日子总得往下过。说完，李强提着工具箱大步走出了张建国的家门。看着李强宽阔稳健的背影，张建国深深地吸了一口气，觉得这几天压在心口的那块大石头终于彻底粉碎了。他拿起扫把，开始默默地清扫地上的垃圾。此刻他的心里却比过去几十年都要敞亮得多。大爷，刘子呀，您慢点走。这水管的接口我已经帮您拿生料带缠好了，回去直接拧上就行，不用再花钱请人上门了。强子，还得是你实在，这要是放在外头，光是帮我配这个丝口，就得收我10块钱手工费。你这孩子，真是处处替我们这些老骨头着想。大爷您客气了，这都是举手之劳的事儿，咱们赚该赚的钱，能帮街坊省的就得帮着省，这叫细水长流。强哥，吃早饭没？快把这早餐拿着，趁热吃。小刘来了啊，怎么又破费买早餐？我这店里都快成你的专属食堂了。强哥，这可是我的一点心意，你必须收下。你都不知道，自从你重新开业，还定了那个25块钱的上门费规矩，我们这些租房的打工人心里有多踏实。前天我家热水器打不着火，你大晚上的跑上来一查，就是个点火器接触不良，二话没说给拨弄好了，连配件都没换，就收了25块钱跑腿费。这要是放以前在网上叫人，不发我200块钱，他们能出门？小刘，热水器毕竟是燃气设备，以后遇到这种问题，还是得第一时间找我，千万别自己乱拆。只要我能解决的，绝不让你们花1分冤枉钱。咱们按规矩来，你也安心，我也踏实。那是必须的。现在咱们小区谁不知道强哥你的维修站是块金字招牌啊？强子，忙着呢。张哥，今天没去上班，今天周末休息。这不，老赵家楼下的防水做完了，我寻思着自己把我家卫生间的墙砖补一补。强子，你帮我挑几包好点的填缝剂，再给我拿一把抹泥刀。这次我可不敢瞎逞能了，严格按照你上次教我的步骤来。张哥，您现在这动手能力是越来越强了。这填缝剂回去兑水的时候别兑太多，搅成糊状就行。抹完了记得拿湿海绵擦一下瓷砖表面。强子，你就别挖苦我了，我这叫吃一堑长一智。专业的事儿就得交给专业的人干，我这就是瞎对付一下表面功夫。真要动水电，借我10个胆子我也不敢碰了。以后家里大大小小的活，我都直接给你打电话，按规矩办事儿，心里最踏实。店里的几个街坊听了，都发出了善意的笑声。张建国的这番话，也是小区里所有人现在共同的心声。哎呦，王主任、周经理，你们这大张旗鼓的是要干什么？强子，今天可是个好日子，咱们街道办和小区物业联合举办的年度最佳社区合伙人及社区好人评选结果出来了，你李强高票当选第1名。选得好，强子实至名归。就是没有强子，咱们这老小区哪有现在的安生日子？各位业主，各位街坊，这大半个月来，李站长不仅把咱们小区的日常维修打理得井井有条，更是帮咱们物业解决了几十起公共设施老化的突发隐患。最重要，李站长立下的规矩，对普通业主公道收费，对孤寡残绝对免费，这种大爱无私又坚守底线的精神，值得我们每一个人学习。强子，给大家讲2句吧。各位街坊，各位领导，谢谢大家给我这个荣誉。说实话，这面锦旗拿在手里，比我以前免费给大家干3年活还要让我觉得沉甸甸的。以前我总觉得在这个小区里开个小店，大家低头不见抬头见，能帮一把是一把，谈钱伤感情。我以为我不收钱，
就是在做好人，就是在维护咱们邻里之间的和睦。但我错了，免费的东西一开始大家会感激，但时间长了就变成理所当然，甚至变成了某些人不加节制索取的筹码。我退让，换来的不是理解，而是轻视；我妥协，换来的不是尊重，而是变本加厉的指责。直到那块红黑板挂出去，直到咱们小区经历了一次真实的市场，我才彻底明白了一个道理：善良如果失去了底线，那就是对恶的纵容；服务如果失去了规矩，那就是对劳动者尊严的践踏。我们生活在现代社会，手艺是值钱的，劳动是神圣的。我今天一个人撑起这个店，立下这个收费的规矩，不是让自己发财，而是为了告诉大家，人与人之间的互助必须建在平等和尊重的基础上。你们花25块钱买到的是我李强专业的服务和随时随刻的保障，而我赚到的是堂堂正正的劳动所得和应得的社会尊严。强子说得好，手艺人就该有手艺人的骨气。规矩是冰冷的，但人心是热的。我李强是个粗人，不会说什么漂亮话，我只知道咱们锦绣小区3000多户人家就像一个大家庭，有规矩是为了防止自私自利的人破坏咱们的家，而讲人情是为了让真正有困难的家人在这个冬天不觉得寒冷。我的承诺永远有效，只要这店开1天，小区里的孤打老人、残障弱势群体不仅免收上门费，材料费我也一并承担，因为我们赚取合理的利润，就是为了有底气、有能力去回馈那些真正需要帮助的人。这才是一个健康向上的社区该有的样子。强子，好孩子，你是个真正的好孩子。强子，以后谁要是敢在你店里无理取闹，我张建国第一个不答应。咱们小区就得大家一起护着你这样讲规矩、有良心的人。对，大家一起护着，以后我们家的5金配件全在强子这儿买。欢呼声和掌声交织在一起，在锦绣小区的上空久久回荡。阳光洒在每一个人的脸上，照亮了那些曾经的埋怨、计较和误解，也照亮了这座老旧小区重获新生的希望。他看着眼前这群朴实之感恩的邻居们，又回头看了看自己那间宽敞明亮的店铺，嘴角的笑容愈发灿烂。他知道，这场由2块钱生绿袍引发的风波，最终并没有摧毁人与人之间的信任，反而像一场及时雨，戏耍了道德绑架的污垢，让真正的善良披上了坚硬的铠甲。